春分的诗句，日月阳阴两君天，玄鸟不辞桃花寒。从来今日树鸡子，川上良人放纸鸢。仲春初四日，春色正中分，绿野徘徊月，晴天断续云。烟飞游个个，花落已纷纷。思妇高楼晚，歌声不可闻。杜曲犹存玉明堂，钗头妙语斗新妆。春分昼夜无长短，风送窗前酒晚香。雪入春分省间隙，半开桃李不胜微。莺残落地梅花时，却作漫天柳絮飞。不分冬君专节物，故将新巧发音机。从今造物犹难料，更暖须留玉蜡衣。雨季风光，春分天气，千花百卉争明媚。画梁新燕一双双，玉龙鹦鹉愁孤睡。碧绿衣墙，梅苔满地，青楼几处歌声丽。蓦然旧事上心来，无言脸皱眉山翠。